位贵宾室友，大会准时开始。首先举行迎宾式。首先欢迎300一万区2021-2022年度全体会长进场。Thank you.
感谢300议员区蔡总监暨行政干部莅临，请本会全体师兄脱帽鞠躬，请脱帽，请洪会长代理狮子吼。请洪会长及师友回座。国际狮子会3000亿万区高雄市北区狮子会受证51周年暨第52届会长交接，及与日本国浦原狮子会结盟51周年、台南西区狮子会结盟47周年、日本国与都宫北狮子会结盟43周年纪念典礼。主席鸣钟宣布典礼开始。国际狮子会3000亿万区高雄市北区狮子会受证51周年第51、52届会长交接典礼开始。主席请就位，唱国歌。鞠躬，请各位师友来宾保持站立。敬爱的已故师友，您生前为了实现服务社会、关怀弱势的崇高理念，来参加狮子团队，将您毕生的精力奉献给了社会以及狮子会。鞠躬，敬佩。像那蜡烛一样燃烧自己，照亮别人，收获师友们的肯定与赞扬，我们以您为荣。虽然您已离开了我们，但是您永远会是我们遵循的榜样，我们也将秉持您的精神，继续为发扬狮子主义而努力。您也将永远让我们怀念，怀念。莫石壁，请覆帽。首先介绍今晚大会主席洪兆轩师友。再来介绍今晚大会副主席钟一人师友。贵宾介绍，我们现在欢迎总监蔡福来师友。2021-22年度总监当选人苏婷美师友。前总监宋国荣师友。前总监陈继兴师友。大家晚安，大家好。前总监王宝华师友。前总监也是2023-2025年度国际理事参选人陈峰基师友。
副总监黄吉居师友。区务副总监洪小淑师友。区务副总监郭美丽师友。荣誉副总监也是2021-22年度第一副总监当选人舒金川师友。秘书长陈金烈师友。总监发言人谢俊雄师友。办事处主任苏林玉师友。处长邱根周师友。典礼长吴荣泽师友。督导长李东章师友。协调长陈冠军师友。年会副主席徐世宜师友。区委会副协调长许静巧师友。副区务长赖和平师友。副典礼长林永琪师友。副资讯长陈弘毅师友。副活动长张美瑜师友。副服务长永正文师友。副总务长何成凯师友。第十专区主席吴家珍师友。第十九分区主席刘静豪师友。舞蹈会第一狮子会会长李胜伟暨干部代表。一挥三落。兄弟会台南西区狮子会会长戴富盛及师友代表。西区狮子会二。宜兰区第十六分区主席陈胜元师友。大家好。2020-21会长联谊会主席李胜伟暨会长代表。2021挥三落。2021-22全体会长。师友代表，中继师会会上了。推荐分会春秋师子会会长欧丽英暨师友代表，春秋师子会会上了。接下来要特别介绍本会最辛苦及最伟大的师少们，请洪兆轩会长夫人以及我们全体师少起立接受大家的掌声。首席总监顾问卓传正师友。区策顾问黄庆红师友。大家好。主席致辞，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今晚大会洪会长上台致辞。别问我痛算什么，默默的忍耐越挫越勇，永不退缩，肩膀扛的都是梦，希望我能成为你心中的英雄。别担心，别怀疑自己，兄弟们干一杯，明天继续拼个未来，每步都很走心，你会看到我的爱永不退缩。将来的每一天要抬头，要挺胸，永不气馁，永不放弃的往前冲。男人一生一条路，心里有话总是说不出，苦一点累一点算什么，我一定扛得住。人生总是起起落落，还是要坚强的生活，哪怕天塌下来，只要有你一起度过，我会扛得住，扛得住。别问我痛算什么，默默的忍耐越挫越勇，
永不退缩，肩膀扛的都是梦，希望我能成为你心中的英雄。别担心，别怀疑自己，兄弟们干一杯，明天继续拼个未来，每步都很走心，你会看到我的爱永不退缩。将来的每一天要抬头要挺胸，永不气馁永不放弃的往前冲。男人一生一条路，心里有话总是说不出，苦一点累一点算什么，我一定扛得住。人生总是起起落落，还是要坚强的生活，哪怕天塌下来，只要有你一起度过，我会扛得住，扛得住。男人一生一条路，心里有话总是说不出，苦一点累一点算什么，我一定扛得住。人生总是起起落落，还是要坚强的生活，哪怕天塌下来，只要有你一起度过，我会扛得住，扛得住。别问我痛算什么，默默的忍耐越挫越勇，永不退缩，肩膀扛的都是梦，希望我能成为你心中的英雄。别担心，别怀疑自己，兄弟们干一杯，明天继续拼个未来，每步都很走心，你会看到我的爱永不退缩。将来的每一天要抬头要挺胸，永不气馁永不放弃的往前冲。男人一生一条路，心里有话总是说不出，苦一点累一点算什么，我一定扛得住。人生总是起起落落，还是要坚强的生活，哪怕天塌下来，只要有你一起度过，我会扛得住，扛得住，扛得住。男人一生一条路，心里有话总是说不出，苦一点累一点算什么，我一定扛得住。人生总是起起落落，还是要坚强的生活，哪怕天塌下来，只要有你一起度过，我会扛得住，我扛扛扛得住。敬爱的北区狮子会全体前会长、狮友、狮嫂、各位贵宾、各位狮友，大家晚安，大家好。还有2001的同学，还是很紧张，因为这是我今年，那应该是这一届最后一次拿麦克风跟在台上讲话。其实手写稿写了很长的一段话，那只是拿了麦克风的人哦，都自然的就会稍微很紧张，应该是还没有先喝一口的关系。
今天是本位第五十一届受政五十一周年纪念暨五十一、五十二届会长交接，那也是因我们日本国福原狮子会结盟五十一周年，台南市西区狮子会结盟四十七周年，日本国宇都宫给狮子会结盟四十三周年的纪念典礼的好日子。那因为疫情，因为疫情的关系，本会的两个日本姐妹会未来未能前来，本人仅代表本会全体师兄向各位致上十二万分的敬意与谢意。我大概看完稿子了，那我大概讲一下职能哈。受政是责任的使命交付，亦是荣耀的历史见证。那担任了会长职务，担任了会长一年，我以踏实务实的方法来推动推动会务及举办各项社会服务活动，而且本会有优良的传统干部，大家趁群去。的一个互相扶持，无论会务及活动都是前会长、第一副会长的鼎力相助，那很开心、很感动。就是其实我加入北区狮子会，短短的时间就接任了这个会长，其实一开始压力很大，那也很感谢我们的前会长，还有师兄，还有我们的师少团的鼎力相助，让我在今年一整年的会务都非常的棒，很多的都创取了我们北区的一个光荣，例如高尔夫球，例如保龄球，还有今年举办了我们北区自己的一个歌唱比赛，这个都是一个非常的开心的。那其实今天应该也要感谢我的舞蹈会长，那他刚好有事今天无法前来，那还要感谢一个人，是他带领我进入北区狮子会的。我本来只是去球场跟他打个球，他就推荐回家了，跟他去一趟日本打个球回来就接任了会长。我的分区主席刘静豪，请站起来。真的很感谢他让我有这个机会跟这个荣耀站在这个舞台上。啊，其实要感谢的人真的很多很多。那当然，今天也感谢我的2021的同学，有他们让我觉得今年非常的开心，非常的欢乐。开始要欢迎你。那也当然也感谢了我的老婆，我的妻子。我感谢他，在我今年担任会长的时候，他非常的体谅，让我能无后顾之忧，在高雄的社会，就是在推广活动什么都非常的有活力。那因为我的小朋友还很小，我那两个还很小，所以他也担任了一个照顾的责任。那今年我非常的不像一个爸爸，因为都是他在照顾，我都还是在外面那个举办一些活动。那我快毕业了，在大概在一个月吧，我应该可以早点回家吃饭了。谢谢。最后，这个一定要看一下，即将接任的下届会长周玉伦师友，师兄，年轻有为，比我还帅，比我还要经历更丰富，相信未来北区在他的带领之下，本会会更加顺利推展。那。其实今年也真的感谢我们的义父，他也任何活动他都参与到，那非常的感动，谢谢。如此祝福全体师友师长各位贵宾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
家晚安，大家好。嘉宾希望来参加今日北区省书会第51届修正吼，甲51、52交接典礼吼，来甲北区吼，就是感觉讲吼，即摆你看老中青吼，拢一个结合老中青，所以吼，安尼北区省书会是一定足迄个吼，足强的吼，而且有滴足无简单嘞吼，产生了两位前总监。我嘛，应该是后壁爱去栽培一个吼，安尼总决赛选，尤其今年吼，伫赵轩的吼会长的领导之下吼，你看佮家己有安尼风骨出色，你看这个是明日之星吼，我看会感觉足快的吼，推出了做了足侪的分会，拢爱互伊带吼。尤其吼，佮有一个太好个全国出现家珍吼，社会与喜会长同学，178的会长同学吼，阿哥伊个班长吼，咱178的总监佮我前面边啊吼，即将代表吼来参选吼2325的即个国际艺术啦吼，安家来拍鼓一下。即届北区省书会吼，做足真社的服务吼，有慈德幼儿园吼，关十八个社的服务，佮有配合全区吼，分区的关吼，关三台车的社的服务吼，还有那个湖山国小吼，即个清寒奖学金展览班的奖学金吼，佮非常配合义安区吼。做足侪个吼，关车的即个社服务，实在足无简单，尤其伫遐资深的即个分会，伫遐到即摆，你看后壁的会长，一个比一个较少年，一个比一个较缘投，一个比一个的能力如何，这是按吼安尼义安区的一个迄个正好的现象吼，伫老会内底，佮一寡年轻化。所以代表未来将来吼，应该是足紧要出一个啊总结吼，而且吼，尤其吼，安尼兄弟会吼，台南吼，安尼西区西区会吼，你看吼，我们的处区总监顾问吼，九十几岁啦吼，你看台湾跨界的出身，这实在非常无简单吼，安请吼，安尼处区总监顾问吼，安尼吴兆班。起来，大家拍拍起来吼！高十几岁啦吼，快吼，快些！我听讲要吼，这真正吼，这前程吼，一定爱大家小热情安尼吼，吼。而且嘛，真感谢吼，安尼把工程做的给你们，还有一个创举，关 LCF， 关吼全国关13号，吼，所以有法度安尼立湾区，现在目前是1070号，平日吼，即摆全台湾的冠冠上座，吼，一个迄个吼，爱一个区吼，尤其义安区咱2130几个西洋的法度冠遐侪吼，即嘛算一个创举嘛，真感谢，北区上做一个安尼支持吼，尤其伫吼安尼副主席刘庆豪等官吼，官人里面单位吼，洪世伟吼，卓传正、朱碧天。还有朱敏章，还有我们的杜明俊，还有我们陈旭新，还有永琪、赵轩，还有我们的前总监宋国荣，他的人质，还有我们的钟义成，拢关一口，总共关13口，真感谢，还有我们，我们永琪副典礼长给你们，来自我们的副来哥，这份工作过来，这是杰出的一个建筑师，有法度继续来伫义安区来服务，嘛真感谢。而且，最后，就是来祝福大家吼，让今日参与的所有的师友贵宾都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感谢，谢谢。谢谢大家，谢谢我们请留步。
有爱心的所有师友们，谢谢你们。大会主席、洪会长，我们大爱行善、福音常来的蔡总监、各位副总监及区内阁，一位各位师兄师嫂、师友们，大家晚安，打开后。好，谢谢。非常高兴今天南北府五十一届州政，还有五十一、五十二届的会长交接典礼，承蒙我们蔡总监及七内阁兄弟会、母会、家会，还有洪会长同学，包括来小姐啊、高明会长，还有下一届的会长，都能够来参与。我们办公呢，真的是如蔡副来总监说的，老中青大家都呢鼎力的来支持的。安培六经理白苗王用用心做投入，不论在各方面，我们大爱行善福音常的这个主题之下，社会服务做足者，特别在历史专区、服务专区以及金豪分区主席配合之下呢，让我们就给出在保龄球、高尔夫球、运动会都有杰出的成绩，特别给你办贵亚体会支奖活动，带来给我们阿夫这个师嫂、师兄还有亲子的一个团契的力量，非常感谢。那大家掌声鼓鼓嘞，洪超先生，好、希望我们在这样的优良的传统之下，能够继续迈向未来的五十年。感谢各位哈，那我们一人不准备着，一比嘛好些哈，多笑脸几回啊。所以，走到空，那个蔡总监说老会丢了哈，他是已经老完了，已经从参加狮子大夫沙沙会。参加高峰高，起码已经三四十年以上了，所以时间过得真快。我们对市民的用心、用爱心来参与啊，不离不弃，真的是大家都全部的室友，真的是有一种付出啊，非常感谢。叫我那呢，代表真的是圆满成功，祝大家五位室友们，大家呢，这个。平安喜乐，感谢各位，感谢大家，好，谢谢。咱首届主席的洪会长，钟副会长，黄总监所率领的区成员。各位秦总监，各位领导师友，美丽的师嫂，大家晚安，大家好。好。做工哦，卖给卖给我啊！但我交代讲，今日学到会长了，其实真正咱的会长真正认真，而且办足细的活动。包括自强活动哦，我拢有参与啦吼，啊，咱今年阁有做慈德育幼院啦吼，啊个古川国中哦，社会服务吼，咱会长不但尽心尽力，而且也付出，特别咱北区西区的所有前会长。甲师友甲伊学落去，咱甲咱个红会长拍鼓鼓励者。而且吼，我感觉讲，咱个红会长甲因个赛事吼，咱个自强活动，无论自强活动还是足济活动，
都热心的参与，那么感恩呢，安会长黄先生，拍拍鼓励一下。相信咱的中医院夏介会长，跟随着咱的洪会长加所有的前会长，做了一届，搁比一届更加好。洪会长，有咩信心无？有。有。来，把咱个中夏介中会长拍拍鼓励一下。其实，咱发出在座的个是老中青吼。一个混合的一个会哦，混合的。到最近这几年，若无这年轻的师友加入咱地区狮子会哦，真正咱地区狮子会会中断啦吼。啊，因为就是有咱这年轻的师友会长来参加咱北区赛事会，所以让咱北区赛事会会当愈来愈有活力。啊，最后一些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非常感谢咱的常务主席，啊，会务主席对咱会的付出，以上，谢谢。祝大家在热烈的掌声感谢陈先生这份美丽的祝福。大家晚上好，大家好。我们今天我们区的大家长，再回来总监率领的所有的区团队。还有我们最近高票当选的两位一个是准总监苏一敏准总监，还有金川这个副总监，还有在此所做的心想事成当选的哈，让下一届的这个区的里面的干部，那么在此跟你们恭贺。最重要，我今天来，刚才有两位前辈也跟各位分享了。那我在后面对跟各位再分享一下这个我左边这位帅哥啊会长，他是属于一个 leadership， 也是一个 mentor， 因为在北区里面半世纪里面有两位精神领袖，近代的精神领袖，就是我们宋国荣我跟他认识43年了，但是他没有老，以前就是这个样子，现在还是这个样子。好，那看看他多久点哈，43年。因为他有一个最好的夫人在辅导他，让他有一个今天的希望，所以他的身心，他跟我讲，他的身体在北区里面就跟20岁的精神一样，永远在北区服务做志工，所以伯甘丹也是一个领导者。另外一位呢？也是我的偶像，我们的陈总监陈继新，请站起来，我们鼓掌一下，他跟他的夫人呢，夫人也是在慈济做爱心哈，请站起来一下，我们也给他鼓掌一下哈，他们两个互相互补一位是在北区当志工，那一位是在社会行善积德行善，就跟我们蔡夫人的祖国是完全一样。在此呢，我也预祝我们今天有所有的专区还有分区，我们第10专区的吴专区主席，还有我们刘分区主席的率领的团队，还有所有的领导干部，还有一位跟各位容许我分享一下，就是代表我们区里面准备要出来明年的选举，就是国际理事候选人，那么这一位候选人呢，请站起来，我刚过重点哈。我那届当总监的时候是分区主席，他做得非常优秀，因为他的夫人今天不知道有没有，因为他有像我们今天北区有两位夫人帮助的总监，他的夫人也是跟北区的前辈总监的夫人是一样的，所以我们让他也心想事成，让他众望所归。最后也预祝我们的北区会长所传承下来的我们的中准会长，请站起来那个郭仲杰哈，也让他在这个传承里面会锦上在锦上添花，意想再意想新成。那最后祝大家身体健康。
快乐，谢谢。谢谢王前总监哦，百忙中我们来参加。大会主席董会长、蔡总监及行政干部团队，各位秦总监、各位领导、师友、师子前辈，大家晚上好。好。那恭喜北区狮子会在今晚来举行这个授证典礼暨会长交接仪式啊！感到很荣幸的来恭逢其盛啊，跟大家在这里来见证这份荣耀跟传承。啊，北区狮子会是老中青，人才荟萃啊。他在服务的道路上，成果丰硕啊，一路的五十一年，一路的闪闪发亮啊，随着岁月一发光芒。那我们现任的王会长啊，相貌堂堂啊，风度翩翩啊，衣冠楚楚啊。一路的沿途的在付出奉献啊，来灌溉播种啊，也一路的精彩盛开哈啊，收获了更好的自己啊，也收获了荣耀的印记啊，这个荣耀的背后是责任啊，我们即将要来接任的。中行政会长啊，也是青年才俊，那个也所谓这个颜值越高，责任越重啊，快乐兼具的来承担啊，也显得高尚又不一样啊。以友谊和服务为守则来向下深耕，会收获满地的芬芳啊，不平凡的灿烂啊，也期待你再创辉煌。再次来谱写北区狮子会新的一页灿烂的篇章啊！我是受到荔湾区所栽培的国际理事参选人啊，在这里要来感谢大家的鼓励、肯定跟支持啊！祝大家在狮子会的旅程中，在相遇更好的自己，并收获最想要的梦想。谢谢。感谢我们今天首先哦。我们赵轩大会主席，还有那个中组会长，还有我们2021大会行政的来总监，还有所有领导干部，还有所有的师兄师长，还有我们北区的师兄师长，大家晚上好。我是那个第一狮子会现任会长李胜文，也是今天代表我们。那个北区的总会来跟我们赵轩会长来庆贺51周年的一个授证典礼及51、52的一个交接典礼。那我们赵轩其实在今年我们联谊会的一个表现哦，其实非常不错，而且真的他只要他能服务到东地方，他一定都是马上就来帮我们2021做一个。那尤其他在他的事业上更是增加不错的一个，因为他最近又展了一个店啊，所以说其实他是越突然不往啊，他在我们2021的一个大爱心上不会常来的情况之下，其实我们希望他能可以在更快的展延第三届好来跟社会大众服务嘛。那其实，在我们北区狮子会，其实，在我们两位前总监，就是宋国前总监跟陈继英前总监，在他们两个创新跟不动思齐的情况之下，其实把我们北区不管说老中青，其实整个都带得非常的好。那其实，在这边也感谢我们两位的前总监啊，在北区的一个贡献。那这是给我们两个前总监一个鼓励一下，谢谢。其实最后还是要感谢我们的所有的北区的一个师兄，因为其实有你们的支持哦，才有把北区做的工作。因为其实我们看很多的一个社会服务，其实我更看得到你们的师兄蛮多的哦。可能真的是一出门，那个一做服务店就是做服务，就是一场为难，当社会了。
啊，尤其在狮嫂更加的一个支持啊，那喜欢那个狮嫂来台湾赵轩支持这一点，希望他那个七月一号卸任以后，可以好好的服务的啊，家庭照顾的更好。好，那最后祝一位嘉宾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请大家在这边的掌声，感谢李会长为我们的努力。大会主席洪兆轩洪会长，以及我们宜兰区大家长蔡无来蔡总监，还有秘书长所率领的行政团队，还有在座我所尊敬的各位前总监、专分区主席，以及各位领导室友，大家晚安，大家好。好。今天是高雄北区市执会受政51周年。以及会长交接的好日子，在此先预祝今晚的受证及会长交接圆满成功。我们台南市西区会还有高雄北区会已经结盟47年，那在历届的会长带领之下都有杰出的表现，让身为我们兄弟会的我们都有倍感光荣。今年在赵轩会长的用心服务下办理的多项的社会服务，今天仅代表我们西区会祝福北区狮子会会务昌隆，最后祝福在座所有狮友身体健康，狮子家庭幸福美满，谢谢。谢谢李会长，谢谢。新任卸任会长交接，请洪兆轩会长就位，请中英人新任会长上台就定位，恭请总监上台监交。交接异性及议事锤，异性象征卸任，全民象征动力。植物袋，植物袋象征责任。非常感谢洪会长对北区社会的贡献与付出，更祝福兄弟们持有永任第52届会长，继续发扬北区狮子会优良传统文化。请各位贵宾朋友再次以热烈的掌声来肯定洪会长，鼓励周立人自由。老三会长，在，万古为顺。我们会长要献花给我们洪太太，我们谢谢，请所有现场的室友们给我们夫人的热情的掌声，谢谢她了。这一年，请把我们会长贡献出来给北区狮子会。从小爱的理由。会长要亲亲的吗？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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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晚三位主席、洪会长、蔡总监、各位前总监及行政干部、各位贵宾、各位狮友，大家晚安，大家好。好。今天是本会受证51周年暨第52届会长交接典礼，感谢远道而来的兄弟会、台南西区狮子会以及各位狮子前辈今晚的莅临，使得我们的典礼增加无限的光彩与荣耀。薪火相传是狮子会服务旅程的延续。Reserve， 我们服务是狮子会精神崇高的理想，有理想就有抱负，有抱负就充满希望。刚才本人在大家的祝福与支持之下，以喜悦的心情接下第52届的会长。今后本会迈入第52届，我会用热情的心
诚恳的心来为大家服务，并秉持本会优良传统来完成会长的任务，也希望本会在第五十二届能在我的带动之下会务顺利推展。那称今晚的典礼呢，我要特别感谢推荐我加入北区狮子会的刘庆豪区主席。想当年在2017-18年，当年的班长主席就约我跟还有我们的第二副会长洪世伟，我们几个年轻人说要找我们来吃个饭，庆祝他担任狮子会的会长。于是我们几个年轻人就赴约了，然后我们就加入北区狮子会了。经过了2017-18之后呢，我们几位也不想离开狮子会这大家庭。那也因为洪庆豪主席的推荐呢，让我加入北区狮子会，让我了解到狮子家庭对社会的贡献以及重要性，可以借绵薄之力做公益，又可以认识在座的各位精英，更让我得到更不一样的学习机会。所以加入北区狮子会，我一直都非常的热爱这大家庭，更以担任北区狮子会会长为荣。在此我也很珍惜与我2021-22会长同学们相聚在一起的缘分，谢谢大家。也因为这样，我一定会尽全力来为大家服务。最后祝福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万事如意，谢谢。家庭要孩子一个好情，一天到晚孝你尊你爱你儿心，我有个好家庭。洪会长以及中新任会长，非常的感谢我们所有的贵宾以及室友们莅临今天晚上的盛典，由衷的感谢这一年来我们所有贵宾狮子先进们给予的爱护与照顾，亦希望各位贵宾室友们给予新任会长周玉仁室友更多的鼓励与嘉许。请大会主席洪兆轩及新任会长周玉仁室友向各位贵宾狮子先进们表达最高的谢意，请脱帽，请鞠躬。请各位贵宾请脱帽。让大会倍增无限光彩，北区狮子会很荣幸能与大家共聚一堂。
赵轩，跟你这么帅的同学，哦，有缘来当同学，哦，祝福你一路顺风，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祝赵轩会长家庭幸福美满，然后事业能更上一层楼。赵轩会长，我祝福你生意兴隆，家庭美满，谢谢。啊，在此祝福我们帅哥，哎，赵轩同学，身体健康，家庭幸福美满，恭喜你。赵轩，恭喜你今天受证，你的责任已经有快完成了。我们还在继续等待。因为你的加入狮子会，那年轻人有活力，让狮子会有了更好的朝气，更多的蓬勃。有你们这些年轻人真好，谢谢你，再见。赵轩，恭喜你即将重获自由。人生在狮子会长的这一年当中，为你的人生增添了一份多么的光彩，非常当了狮子会的会长非常值得，恭喜你，祝你事业宏图大展。赵轩会长，祝福你未来家庭美满，事事顺心。谢谢。赵轩会长，祝你大会圆满成功。祝你步步高升，谢谢。赵轩同学，恭喜你圆满的受证成功，那也祝福你的公司生意兴隆，宏图大展。那再次恭喜你，谢谢。赵轩会长同学，今年哦，你辛苦了，辛苦了。你今年为我办的真是很好，把大家的一个多你开玩笑别讲。哦，今年恁了北区的会务哦，你的锻炼之下哦，办了就上会好安尼啦。哦，阿弟也祝福你安全下庄，谢谢。赵轩同学，你很棒。2021很开心跟你成为会长同学，你把北区带得非常的精彩，我们的友谊是一辈子哦，啾咪。赵轩的球打得很好，会务也做得很好，我们以你为荣，
哎，赵轩是我们2021最年轻，然后服务最好的，然后最优秀的2021的会长，赵轩好棒哦！我们2021美联节爱你哦，赵轩，恭喜你哦，下庄了啊！那祝你，卸任后的能够更上一层楼，然后事业家庭越来越好，谢谢。赵轩，恭喜你呢！今天就开始出文了，人家是阿母，我们要在门上班了呢。阿里斯，明天过后就轻松了，恭喜你呢！最帅的赵轩，最可爱的弟弟，你今年辛苦了，你做得很成功，真的好棒，你真的是第一名的会长，祝福你哦，谢谢。我那个，我中区叫他白七八。哦，白旗袍，我今仔受证哦，啊，祝伊哦圆满成功，哦啊，事业愈做愈好，哦，啊赞，赵先赞，一级棒 ，OK。你好，那个北区狮子会是我的师爸，也是我们亿万区狮子会里面很优秀的一个狮子会，也祝福我们的赵轩今天的受证圆满成功，谢谢。那个我们赵轩会长你也那个卸任了但是明年度的联谊会还是要由你当秘书来再度帮忙我们2021的联谊会也祝福今天的受证典礼大会圆满成功谢谢。赵轩，恭喜你受证。圆满结束啊！今年将会，咱两个是同年同月同日生，嘛希望以后拢会像兄弟啊同款安尼，大家到福气，大家互相欢喜做伙，谢谢。祝赵轩会长那个受证圆满成功，展店顺利，大展宏图，谢谢。我上敬爱赵轩哈，听我啊，听我的好啊，陪啊，无啊，今啊出头，谢谢你，辛苦你。赵轩兄弟，恭喜你今天安全下庄了，满满的爱祝福你，祝你未来一切顺利，平安喜乐，加油！赵轩哦，恭喜你过关了希望7月1号以后，好啊，甲恁某囝再有个好好，谢谢。Thank you.
Thank you.
你像月牙
谢谢，恭喜新秀会长，我来给阿婆姐一条奖的红包，你们听到？